时间到。大家好，我是彤彤姐姐。大家好，我是樱花姐姐。今天有哪些哥哥姐姐要一起玩游戏呢？大家好，我们是闪闪惹人爱。bling bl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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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ing， 哇哦，好闪亮哦！是钻石还是星星啊？星星，星星，闪闪的，很可爱。bling bling bling。那我们来看看另外一对有哪些哥哥姐姐呢？大家好，我们是铁扇公主、芭蕉扇。哇，帅帅帅！有《西游记》里面的那个叫吹很远，哇，一扇就把你扇很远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游戏有用到扇子哦，没有错，今天要玩的就是扇杯子。等一下呢，会有一个杯子，还有一个扇子，那你就要弄这个扇子呢，把杯子吹到指定的地方，就是那一条线。等一下会计时两分钟，对，然后你一个人完成要接给下一个人，看看两分钟之内谁进的杯子越多就获胜咯。所以要小心哦，就是说啊，如果你的队友已经有杯子在线后了，你在吹着扇扇扇扇扇，然后不小心把他的扇下去，那还是就不行了，就不算分，是不能挤出去。对，所以队友的心力，你们要小心维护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那我们先从海苔哥哥这一队来挑战，好吗？好，没问题，可以。最可爱的先来，来，那扇子就交给你了。好，那你们第二棒、第三棒可以在后面等。好，好，加油，加油，两分钟哦。好，计时两分钟的时间，预备，开始。哎，我有什么技巧？什么诀窍？快点！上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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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海苔哥换了一个方法哦，哎，有点危险，是佛系扇法，对，优雅，它是用一阵一阵的，对，大风，对，它不是持续的风，感觉手要哦，哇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好，来了，出发，啊，再来，再来，我也是扇法，可以，加油，加油。然后有 tempo 的感觉，可是原力哦，要让它往前，后面就会越来越难，没有空间了，所以你还要帮我们留位置给下一棒，哎，还要保护队友的杯子，我看到，我看到后面杯子在动，对，好紧张哦，后面的也跟着往前，要小心哦，小心，哎，小红梅的杯子，太难了吧，小心，三个一起动。我们维持，我觉得蛮好的。往前，前进，前进，加油！维持，前进，好快！对，小妹今天加油，加油！最后一个角落就是你的了。哦，不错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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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机会，轻一点，轻一点，轻一点，小心我的杯子。慢慢的，慢慢的，小心我的。加油！四个，还有十秒，二十秒，还有机会。我觉得你帮我们三分好了，不争取最后的二十秒，说不定你们可以有五分。五分，对啊。我们是比较久，就是四分。对，因为刚刚我们在这个进攻的时候发现，你看已经有其他人的杯子都快掉下去了，悬崖边了。但是刚刚小红梅姐姐的方式也有验证了胆大心细这件事，是吧？你小小心，即便后面有在动的话，但是你小小心的伤还是可以。好，我们重新计时两分钟。好，完了，完了，过了就没有。对，我们要把机会让给第二组了。加油！铁扇公主，芭蕉扇。今天让你当公主。对呀，公主加油！第一棒铁扇公主加油！好，我会加油。机会知道哈。好，计时两分钟，希望你们得五分。好，加油！加油 ！Go！ 哎，一开始可以用力一点。不是叫你杯子，不是叫你杯子。往前，往前，加油！往前试试看。优雅的小碎步，感受一下怎么样可以让杯子跑得更远呢？小心哦，一点。有了有了有了，有一点点，再轻一点，去前面，大力一点，去前面，大力一点，去前面，大力一点。对，我觉得你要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哦，再大一点啊，再大力。好，再加油，加油，加油。这里嘛，好，勇敢的伸，不要打杯子哦。
加油加油！呼！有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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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加到脚尖了！有有有，把它吹下去！有，换一边换一边！哎，谁好？一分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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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往前啦！辛苦送到了杯子，一分二十秒，站在这里，站在这里，加油加油！有没有这个是烤肉，绝对是在那边等肉吃的人，这样子慢了。上面一点，上面一点，上面一点，对对对对，上面用力用力用力，往前往前。哎，我快起来了，我快起来了，这样子，快快加油！铁扇公主加油啊！铁扇公主，哦，再再再三，加油加油！一，哦哦，我们是狂风暴雨，有乱流。铁扇公主的功力太强大了，对，一扇人就哇，我都点着了。对，所以呢，铁扇公主这一队获得的是两分，有两个杯子到现后了。不过你们有坚持到最后，对，这个运动家精神非常令人敬佩。那闪闪惹人爱，你们的成绩是四分，恭喜你，好厉害。所以这个扇杯子游戏，除了用扇子扇之外，说不定有别的东西可以扇。对，可以用嘴巴吹也可以啊，或就桌球拍啊，用手手手书本书本，万一拿百科全书扇，扇不动。好，小朋友在家里也可以找不同的道具来玩玩看这个扇杯子哦。那下次再跟着哥哥姐姐一起玩游戏喽。真的很难，尤其是要不影响到，对啊，要不影响到原本。